自己。诸位一定要知道，进佛门就把身见破掉了，就没有自己了。啊，《金刚经》上所说的四句话：无我相，无人相，无众生相，无寿者相。这是什么程度呢？入门，刚刚入门。啊，入门以后修学的目标是《金刚经》后半部的。啊，一定要做到无我见、无人见、无众生见、无寿者见，那个境界高了，这菩萨境界。前面无四相是小乘境界，就小学生的境界。啊，没有四见呢，那是佛门大学生的知见。啊，小学生四相破了，还有四见呢。这个四见我们现在讲，还有习气呀，习气没断了。啊，四见没有了，那是习气都没了。心里头痕迹都没有了，这个时候是什么境界？是一体，宇宙跟我一体，万物就跟我一体，众生跟我一体。啊，所以我六个项目都是为全体来做的，不是局部性的，这个多伟大！啊，布施、心量、变法界、虚空界。啊，持戒我要做好样子，给谁看？给变法界、虚空界一切众生看。啊，忍辱，这就是忍受。啊，对于一切众生，三业所造都能忍受。忍受什么？若无其事。不会被众生所作所为呀影响自己的善业啊，身口意善业不受影响，这叫人啊。那我们就知道了，最高的忍辱就通底下的禅定。